嘿，小朋友，你去哪儿呀？要给你的屁屁重新上药了哟。来，姥姥给你上药。哎，这个小家伙呀，前2天那个拉屎啊，把这个屁屁堵住了，然后屁屁就发炎了。来吧，来，别动，擦药。这也没用。好啦，擦完了，不要把药蹭掉了啊。走，喂啊。完了，妈都不认识了。What's up?